听说来成都不吃冒烤鸭等于白来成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叶。每年都要刷到无数次的成都冒烤鸭，今天我在成都终于要吃上了。哎，说起烤鸭，就看到了这边好大一桶烤鸭。现在才早上9点钟，估计把冒烤鸭当早饭吃的也只有我一个人了吧？微辣、中辣、特辣，那当然是特辣了。丫丫一路走好，好多料满满一桌。老板，我是特辣，你辣椒帮我多放点，使劲放。好了好了，哇！太绝了，太绝了！来了！老板迈着他的小步伐，端着一大盆冒烤鸭朝我走来了。哇塞，这超级大一盆，你看这个感觉都要溢出来了。真的是满满一大锅啊！让你们看看什么叫做毛肚自由。我还加了牛肉片和鸭肠，都好多呀，上面都铺满了。当然，重头戏还是这个冒烤鸭了啊！这油汪汪的大鸭腿，来，先给观众老爷尝一口他的大鸭腿，不能吸气。我一开始觉得烤鸭这东西被水煮过之后就会没那么香，但是它这个外皮还是特别的香，充满鸭油的芬芳。虽然它不是那种脆的感觉了。再蘸点红油，是真香啊！再来一口毛肚鸭肠，这毛肚鸭肠当面条吃也太爽了吧！配上这个被冒过的浸满红油的方便面，还有一个菌蒸在上面。我终于明白了为什么大家这么爱吃冒菜，这也太香了吧！我一开始还在想，我点了那么几个菜，好像也不便宜，但是没想到它原来那个冒烤鸭里面本来就送配菜的，结果给我端上来这么满满一大锅，怪我喽！里面那个粉条脆脆弹弹的。没有比这更安逸的了。你别看它好像很重口的样子，但其实它没那么咸的，就是辣油比较多。所以呢，早餐就得来一碗这种清淡的面条子。非常谁能拒绝这种被红油煮过的方便面？就我觉得其实也不辣了，它的毛肚冒完出来之后，没有进到下面汤汁，浮在上面的话没味道，然后你要在下面浸一下。来，观众老爷尝一口毛肚。这餐早饭是不是够丰盛了？应该没有人比我的早饭更豪华了吧？牛肉，牛肉好嫩啊！大翅根，你看这个皮烤得皱皱巴巴起泡的感觉啊，被煮了之后就是吸饱了汤汁。这就是我人生中的冒烤鸭初体验。来口鸭肠面条，处理的还挺干净的，没有什么异味。其实这种切块的这种下面还带点脆骨的烤鸭是最香的，带皮。还是我会吃啊，带着好多肥油的肥肠，油脂的香气永远是最棒的。它这个辣呢，属于什么呢？就是你吸气会呛到，但是它的绝对辣度没有很辣。像我这么能吃辣点特辣，是一点难度都没有，我甚至都不需要喝水。绽放的像花朵一样的菌干，好爽脆哦！牛肉肥肠方便面，哎呀，
牛肉掉了。补上，我觉得没有谁比我更努力了吧？你看我怎么吃的，我蹲在地上吃的，因为这个椅子太高了啊！哇哇哇，这是啥？豆腐皮啊！我现在在撑和饱的边缘上来回挣扎。吃冒菜不能没有冰粉，就像西方不能没有耶路撒冷。哎，还押韵了。还有很多糯叽叽的。吃完了再来一口这个冰的东西，没有比这个更爽的了。我觉得每一个冒菜店和火锅店隔壁的冰粉应该都卖得很好吧。来，这个烤鸭皮，好肥，好美，好肥美。剩下我打包回去，午饭、晚饭，我觉得都吃不完。不行，再来点肥肠。这个肥肠里面有油脂，真的好香。好，结束。冒菜吃不完，我打包带走。冒烤鸭来成都还是值得一试的。不过悄悄的说，我还是更喜欢吃那种刚出炉的南京烤鸭，不一样的风味啦，也没法比较。好了，这里是你的小叶，我们下期再见。